自己的床舒服。哎，你这里有没有熨斗啊？你从以前就这样吗？随便你的家人使唤，把你当成佣人。什么佣人啊？都是家人，有什么好计较这么多的？到底有没有熨斗啦？放回柜子里面。 只是一个路人乙，怎么路人甲都对上心，如此烂了眼睛，看得太过清晰，轮不到自己。我不过就是个路人乙，冰冻看清，莫非愿意等着你，才是最美最美的。哎，你要去哪里啊？ 有私事要处理一下。哎，妈，干嘛？交换手机啊，这样子我们才不会搞不清楚对方发生什么事，跟谁联络。最喜欢的食物，牛肉。开什么玩笑？我不吃牛肉。喜欢喝咖啡。不行，我会失眠。拜托，没有咖啡怎么活啊？ 喜欢甜食，那我们不吃甜食的、啊。爱看恐怖片，神经病哦！你是走罪兽，喜欢做菜，你想接受？怕香菜、青椒。好啊好啊，我算了。我一定是搞错了、啊，那交换双喜人不应该是我吧？ 喂，你是故意乱写的吧？我全部都跟我相反。你才乱写吧！我才不是总会乱写的人。骑在街上，走在缤纷，拐着的。 城墙里面嚷嚷，有男有女，有老少搭配，洁净的脸。开工了。 让你发现才好。